我们现在这叫秦简路，勤劳的勤，简朴的简，秦简路啊。哎呀，今天刚昨天下完雨，今天又凉快了，是吧？可能西安城墙上柴田犬吗？那个扔点垃圾，西安城墙上有的誓言不分别，我们当然才算爱的认真，早饭吃了，走吧。我们下一站，杭州。嘉兴，看这两边的古树了，是吧？嘉兴再见，我们有机会再专程来啊。我前两天啊，这车我骑着就感觉不对劲儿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刚发现，你知道什么问题吗？前轮的那个中轴松了，我靠，拖出来了。还不错，哎，及时发现了，还连着一点儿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造成的，反正这个挺好啊，找到问题是挺好的。直角转，那这叫和兴南路，禾苗的禾，高兴的那兴，南北的南，和兴南路。
要养抗骨素，来来嘉兴啊，那嘉兴这边的树也挺多的。我说的是骨素啊，啊。家乡有人誓言不分。江南。嘉兴啊，我们现在在嘉兴。这边是个广场啊，我手边。嘉兴啊，嘉兴，我总是跟无锡混淆。嘉兴，不错的一个地方，是吧？家乡，流出泪，日泪绵绵。
环城南路，环城啊，南路。我得买点水去了，水没了。南路，我去，这边绿化太棒了，我。哇，这边环境绝对养人啊，啊，神龙桥，神龙啊桥。嘉兴这个车牌照是不是浙 F？ 这我看到这个浙 F 挺多的。
疼疼的，别抢了，麻烦，疼。找个超市买点水带上。
那走。早饭还是得吃，有点饿了。